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丽丽。现在呢是下午的3点钟左右，我们正在田边，正在野炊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经常出去外面野外去露营啊，然后煮一些东西，吃一些东西的经历。姐姐呢就是属于这一种特别喜欢露营的人，所以呢我们今天就出来户外这边去野炊了。本来呢我们刚才带了个天幕，结果刚才风太大就没搭起来，所以呢现在就只好单独的煮一点东西吃。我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水它烧的特别快。姐，你买的这个面是个宽面，3秒钟不到还可以捞进去丢进去。这一份是你的啊。哎呀，不用，这一份我们俩一起。我们带了2包的那个宽面出来，姐姐还带上了那个瓦斯炉，就不用自己去找柴火然后烧了，就还蛮方便。刚才我们摆弄了好久的那个瓦斯炉，第一次用不懂用，所以呢大概搞了10分钟，姐姐都躺下了，然后我一看，冰雪聪明的我就会用了，冰雪聪明的你，那是必须的。哇，有点香。这个瓦斯的火力还是蛮强的哦。今天呢，厨娘姐姐正在准备着今天的下午茶。对。那给你准备一个锅啊？就这锅啊？这么小吗？这就是你吃饭的碗。也行吧，我觉得这个比那个煮的锅要更好哎。你不是说你要用这个吗？然后我说你手上那个。你想用哪个？我用手上的那个吧。其实都可以吧，因为2个锅都很小。这个面啊，其实泡一泡都可以的。扎心了，老铁，扎心了，姐姐。干啥？干爸不？不干了。那个木瓜。好黑嘞。哦，对呀，木瓜。我腰也要熟的。对的呀。我们遇到村里的人了，我们就在村里面野营。老妈出来的时候啊，老妈说：“哎呀，这2个疯子，疯女人。”因为在村里面，这种露营的行为其实有点显得特别怪异，有点特立独行。我就是想出来玩，但是也不想去太远。那我们村的风景其实也挺好的了呀。对，我们村呢是不需要跑太远就能有个很好的风景。是的。快可以了吗？是泡一泡就好了。这是宽面，它融了吧？有一些可能融了，太过了。远处的风景特别美。刚才那个风特别大，然后面前呢这片稻田呢就有一股风吹稻田的感觉，风吹稻浪，就特别美。现在呢天气阴下来了，像我们今天带了什么东西？2个包，然后还有一张午睡床，还有凳子，然后瓦斯炉，然后姐姐一个大姐姐，还有一个凳子，还有这一个箱子，还有个主要是这些东西。对，我还有一个小妹妹。我们在家的时候呢，洗了一点点青菜，然后等一下煮的这个面还有一点青菜。这个姐姐带的那2包宽面好像不太够吃，应该再弄个方便面，再弄2包方便面就合适了。平时是给我拿来当宵夜吃的。宵夜啊？你在家你还想减肥，你越长越胖。调料没放完，再放点调料，感觉很好吃的样子呢。我就喜欢吃干的面，干的粉，拌粉是最好的，就是那个芝麻酱的味道。看这个垃圾袋，出来野营最重要的就是要注
重环境卫生。野餐，对，野餐，垃圾要随身带走。可以的话，你可以再顺便捡几袋垃圾带走。噔噔噔，已经拌好了，我刚刚拌好的。姐姐现在准备要分到自己的盘子里。我靠，她那盘子也挺大的。哎呀，要不留一盘分多一点的给你就行了，好吧？嗯，可以。看吃得完吗？肯定可以呀。早知道再带包方便面多好呀，是吧？那隔壁就是。嗯。好了，我现在要准备要吃了。我尝一下自己拌的酱到底够不够味道。哇，看起来这个一坨坨，有点卖相不太好，有点坨了。我看一下，这个味道不够浓，有点淡，不够咸，不够特别重口味啊，我觉得刚刚好了都。我觉得再咸一点，或者说再辣一点就好了。它全是过头了。这个宽面就差一点那种油辣椒，就是那香辣味的吗？还是麻辣味的，还是麻酱味的？看着你的锅来告诉我答案，谢谢。有一点点辣，但没有那辣味真的很不重。这个很明显是麻酱味的呀。我们下次还是吃些辣味的。辣味的，我跟你讲，这个可是比较好吃的那一种。是吗？一包2.5块的，这么贵？2.5块。我跟你讲，你要是这么说的话，傻念霞就得说你2.5块你都说贵，我得几十块钱一份才行。哎呀，笑死我了！哎呦，我也郁闷死。2.5块当然贵了，本来一包方便面本来也就1块多的成本。那不是我跟你讲，成本呢不可能1块多，可能就几毛钱而已。人家都是要翻倍赚的，好吧？更便宜了。你够吃吗？不够再摊一点给你，不然就真没了。够啊，那就行。再来吃一大口。蹲在前面吃饭是什么感觉？爽。味道会不一样。它后面的风景这么好。对，它后面的风景就这么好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姐姐正在做收尾的工作。刚才用那个瓦斯炉烧那个水煮青菜的时候溢出来了，幸好我带了纸巾。我真是个小聪明。天色变暗了哦，现在应该是4点多，将近5点钟左右。再过2天呢，就是重阳节了，估计到时候山上就是各种鞭炮的声音，啪啪啪啪啪啪，哇！到时候我也得上山。好了，那今天这一期视频就先更新到这里了，希望大家多多关注我的频道哈，亲爱的丽丽成为我的粉丝，点个关注不迷路哦，顺便长按个3秒钟的赞吧，谢谢大家了，我们下一期视频见，拜拜。